梦见下大雪，雪是洁白纯净的象征，有着美好的寓意，雪景也是受到人们的喜欢。在冬天的时候，很多人都喜欢在雪地里打雪仗、堆雪人。梦见下大雪，意味梦者生活富裕安逸，是吉兆。考生梦见下大雪，于是在接下来的考试中表现得会不错，学习效率颇高，吸收新知不费吹灰之力。少女梦见下雪，不久会遇到自己心仪的白马王子，且爱情甜美。未婚男女梦见下雪，将会很快举行婚礼，幸福快乐。梦见在下雪中的街道行走，表示异性朋友增多，将与多位异性交往，但正因为如此，临时支出将增加。职场新人做梦下大雪，于是工作会逐渐从轻松变得繁琐，有可能接受重要艰苦的工作任务，会明显感觉到不小的压力。